我觥筹交错，谁来挑衅我知己无多，剑与弦歌扬醉到花月婆娑，无意将大梦撞破，又何必唤醒我，反正无人知我多经过，要让时光从此磅礴。燕儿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如今轩儿大仇已报，柳贵妃也下了狱，你就不要想那些事情了。明明我已经为母亲报了仇，却总还是能想起这20年来这些点点滴滴。养育我的人竟然是我的杀母仇人，我实在是不知道我是该开心还是该难过。轩儿，你要记住，柳贵妃她养你大抵是因为想赎罪，无论她做过什么都抹不掉她的罪过。灵儿，这次多亏了你。其实还是要谢谢国师，他又帮我们一次。是，国师是一个胸有大义之人。轩儿，你知道吗？我是羡慕你，羡慕你能从曾经的苦痛中走出来。可是我呢？我究竟该不该把我的身世、我的仇恨、我身后的一切都告诉你呢？此次抓获真凶柳贵妃，真是多亏了国师的帮助。所谓得道多助，失道寡助。柳贵妃行恶作乱，这是她罪有应得。燕王忠勇果敢，有德之人，上天自会保佑。国师，改日若有机会，我们夫妻二人也希望您能来府上一聚，以表谢意。那贫道在此就谢过二位的美意，贫道还有丹药要炼，就不送二位了。贫道向星宝参见殿下。嗯，看来现在不光是皇帝，就连赫连轩也对你信任有加了呀。贫道只是按照殿下的意思行事，都是殿下您深谋远虑呀。殿下，赫连臣那边怎么样了？皇帝废掉了柳贵妃，无疑把三皇子逼上了绝境，想必会有大动作吧。看来好戏还在后面，让他们鹬蚌相争，我在后面坐收渔翁之利。国师，可千万不要让我失望了。是我的大限到了吗？母妃，辰儿，儿臣来迟了。辰儿，让娘再好好看看你，辰儿。母妃，母妃，谁干的？我要去杀了他。辰儿，万万不可呀！娘这一辈子
已经交代在这儿了，娘不希望你再去重蹈覆辙呀，辰儿。无非是儿臣无能，让贺连轩和冷厉得逞，只要还有一丝希望，我一定让他们加倍奉还。辰儿，不要再争了，都是娘的错。当初为了让你得到太子的位置，娘做了太多的坏事，现在想想后悔莫及。现如今娘只有一个心愿，娘只希望你能跟雪儿平平安安的生活下去，娘就心满意足了。无非太子之位迟早是儿臣的，等我当上皇位，我一定将您接出去。辰儿，娘就怕你这样争下去，最后就会落得跟娘一样的下场啊。辰儿，母妃，儿臣心意已决，我和贺连轩只能留一个。你放心，我已经想好了应对的方法，到时候我一定将他们置于死地。辰儿，不要。母妃，时间不长了，儿臣先行告退，您照顾好自己。辰儿，不要。辰儿，辰儿，你就听娘的话吧，辰儿。辰儿，辰，莫要难过了，早些休息吧。母妃在冷宫中受苦，我怎么能不难过？成，你还有我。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雪儿都会在你旁边，不离不弃。雪儿，明日随我出去走走。夫君去哪儿，雪儿就去哪儿。这是何意呀，冷将军？快快起来说话。陛下，老臣征战杀伐数十载，如今年事已高，是时候卸甲归田，将重任交予下一辈了。这，哎呀，冷将军。你为国建功立业，是我大燕国的基石，这兵权不能说交就交啊。要交，也得等挑选出合适的人选以后再说也不迟嘛。冷厉啊，你快替朕劝劝你父亲。父皇，该说的我早已说尽，我作为女儿也只能尊重了。陛下，陛下身边人才济济，肯定会有合适的人选。这接替燕国大将军之事，并非儿戏呀。那你们说，朕该选谁来接替合适呢？薰儿，儿臣在。你身为皇子，这虎符就交由你来收下，如何？父皇，大将军乃国之重器，开疆拓土、保家戍边这等重要的责任，恐怕儿臣难以胜任。薰儿，你也是随大将军立下过赫赫战功之人，有何不可？父皇。儿臣生性愚钝，并非帅才，跟着冷将军辅佐尚可，难以独当一面，还请父皇再做考量。
你身为皇子，却连一点责任都不愿意担当，你让朕颇为失望。父皇，儿臣也是为了严国着想。你们说啊，这倒成了烫手的山芋。冷将军，这兵权连给都给不出去了啊。爸，既然这样，交兵权的一事还容朕想一想再说吧。你们都先下去吧。谢陛下，臣告退。嗯，儿臣告退。中开花温柔似缠绵，万千柔肠对错难分辨，相思如歌夜夜长相在耳边，记忆如风缠绕心事乱，万语千言谁愿听得懂感叹，若隐若现爱在愁里面，若隐若现爱在愁。